看不清楚，太远了。钟队长，我带人过去，您在这边随时接应啊。好，兄弟们，走，小心点儿。还干什么没？干！喂 ！Come on, man, just leave me. Leave me. You're not gonna make it. You can leave me here. Shut up! Shut up, okay? Shut up! I'm a soldier. It's what I do. 同志们，上！上上上上！上！走！If you don't run, I'll kill myself. Listen to me, brother. Just listen to me. Put the gun down, okay? I can do anything I want to. Just give me an excuse. Listen to me, brother. I can't leave you here, okay? You got me? I can't leave you here. Don't try it. Just go. I won't let them serve you. I won't let them serve you, okay? We got this. You are my engineer, okay? I can't leave you here. Otherwise, who's gonna take care of my airplane? Come on, don't do this. Just go! Run away! Leave me! Nervous. Mark, look. Over there, look. Hey! Hey! This is your team! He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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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ey!隐蔽，你带一个人在这阻击他们，记住，拖延时间越久对我们越有利。是，一定完成任务。其余的人跟我走。是，支援大虎，快走。虎哥，这交给你了，走走走走。Thompson, have you heard the gunfire? I think our people have been discarded. The gunfire lasted for a long time. I think someone's helping them. Otherwise, they would have no chance. Maybe they just took the guns from the Japanese soldiers and fired with them. Oh, Brian, do you really believe in those cowboy stories?The Japanese army is one of the deadliest in the world. They would give no chance to lose. Maybe we should go and look for them. Maybe they will need our help, huh? O'Brien, let me explain this to you. Now there are many soldiers everywhere. Those that want to kill them, and those that want to save them. If we go there now, we'll just make a mess of that place. All right, follow your lead, man. Let's go.Hey, I'm really so sorry for the trouble. Mark, the language you speak for them sounds like bird language. But I really don't know how to thank him, and I want to. No, Franz, no thanks. He can. He understands English. A little. 我以前是教会学校的。放心啊，我们是新四军。Don't worry, New Fourth Army. Don't worry, I got it. New Fourth Army. I know, cool. I know, I know.
Hey man, you're seriously injured. Luz, where's your first aid kit? No. I got you. Come on. Come on. Please. Stay with me. You're gonna be fine. Stay with me. You're gonna be fine. Come on. I don't even know your name yet. What's it? Stay with me. I don't even know your name. I'm so thirsty. I can't run anymore. Let's go find some water. Are you seriously two men? Are you kidding me? I'm dying. Let's go. This way. Okay. You shouldn't leave him there. He sacrificed for us. He's a hero. And that is what you did for the hero? Luz, they didn't have a choice. Just drop it, all right? They lost a lot of friends. They're all very sad. But you know, I don't see the sadness of these people. They're working like a branch of wood. And this wood without emotion. 别吵了，快点走。What are you talking about? I don't get you anything.这俩大鼻子在那唧唧歪歪的说什么呢？还挺激动的。谁知道呢？听不懂。估计是因为小宝牺牲了，他们觉得咱们没有把尸体带下来。还挺有同情心的，但是也太吵了。You men, are you a bunch of wood? Your people is dead, and you seem nothing happened. What is wrong with you guys? 我告诉你，大鼻子，我们的人是因为救你而牺牲的。我们没有带他回来，也是因为你。我没跟你要人。你还在这胡说，你要是再乱说话，别怪我对你不客气。你把嘴给我闭上，赶紧走。日本兵来了，快走走走，迅速转移，快走走走走，大巴车，我来。Where's the water? There should be water down there. Don't shoot. We're American guys. We're Americans. Don't shoot. We're Americans. We just landed from airplane.We are the new Fourth Army, led by the Chinese Communist Party, friends of anti-fascist peace people and all over the world. It's our friends. Help me. We're also friends. We're Americans. Yes. Friend. Yeah. Thanks for seeing us. 那我们就一起走。Together go. Together. Yeah. Yes. Yeah. Let's go. 把日本人的枪全部收起来。Go. 太君。虽然让你留在根据地，但你要做好随时下山助战的准备。我知道，秀才，我这一直盼着呢。
小小感觉看来呢。調査課はやはり文官出身の人だな。今は幕府とても思ってるのかね。指で赤く振るの旗を刺しながら太鼓を打つのかね。対策課か、もし間違ってたら。間違ってもおかしくない。俺は責任者、責任は俺が取る。大家注意，隐蔽。よそでは銃声だらけだ。ここだけ静かだよね。アマテラス様のご恩恵ですかね。本当だらよかったね。I can't walk anymore. What's the matter? I think my arm hurts a little bit and I need to take a rest. Wait a minute. 那个飞行员说累了，想休息一下。行吧，全体原地休息。保持警戒。Guys, don't worry. I think all we need to do is just follow them. No, like I think we just follow them. That's fine. They're all good people. We can trust them. So we just follow them. It's okay. Yeah, everything is fine. Just follow New Force Army. I don't know where they guide us. I think, yeah, they can protect us. Yeah.And they serve us. Of course, we can trust them. We can trust them. We can trust them. Sure we can. 大家准备。放！你看看，是不是子明他们那方向打起来了？好像有动静。队长，放心吧，已经联系地方武装配合咱们了。打！冲啊！冲啊！冲啊！急げ、将軍閣下に伝えろ。ウサギは天に落ちた。はい。我下去支援他们吧。别着急，再等等。大佐哥哥，メール通りに他の中隊や小隊を移動しました。今は見事な殲滅さが必要だ。みんなに考慮はいらぬ。大将への尊重を示すために公園に戦死せよと伝え。はい。上次咱们庆祝的时候是不是留了一些鞭炮？有。你带几个人到山里各处燃放，声音闹得越大越好，这样可以迷惑敌人。我这就去安排，你们几个跟我走。是。听枪声，看来子明已经成功的把日本人吸引到他周围了，小林武艺彻底上当了。子明的处境会不会更危险了？我也不太清楚，所以还得加速前进才行。
玉竹琴，没事了啊，不会有事的。钟队长，你笑什么？兄弟们，我们是马上就要进入龙虎榜的人，威风啊！钟队长，你知道吗？在咱们支队，大家私底下都觉得你和支队长最像，风格一致，作风相同，打仗的风格也一样。看来你们的眼光都是雪亮的。我们参加敢死队的这些人，其实都知道我们回不去了，但是我们大家都挺高兴的，因为自从参加队伍打鬼子以来，我们就知道会有光荣的这一天。我们大家都觉得能和钟队长牺牲在一起，我们是很光荣的。老兄弟，你这么说让我都不知道说些什么好。钟队长，你什么都不用说，带着我们多杀几个日本兵，让咱们的人以后少遇见几个就够了。好，对，杀鬼子，杀鬼子，杀鬼子。好，弟兄们都是好样的，我们一定要守住这个地方，能坚守多久就坚守多久。我们这坚守的时间越长，支队长那边就越有时间护送盟军的飞行员出去，大家知道了没有？知道，知道，知道。放心吧。全部そうに過ぎない。ここの人こそ彼が作り出したい人だ。大佐閣下、同感でございます。高知から帝国ステイに三歩伏せを致死した中国人がまだ後人の角を頼んでる。これが沢だ。止まれ。停。他们问我们是哪个部队的，让我们报出我们的番号。私たちは小林武義大佐の特権隊です。君たちはどこの誰の中隊ですか？俺らは王の中隊だ。他们说他们是横路中队。告诉他们。我们要继续前进了。それでは進軍を続けます。彼らは進軍を続けます。行くぞ。
那边打得也挺凶啊。哎呀，这都是恶鬼在拍门呢，拍到谁谁就得跟着走啊，小心为上吧。您说的对。大哥，大哥，日本人来了，人还不少呢。是吗？啊，大伙都别动啊，喊口号就行了，脚底下别挪窝。好。马队，お前たちはどの隊だ？横地中隊です。横地中隊。さっき東田じゃなかった。小林大佐の命令で戻ります。では大佐に確認を取ります。我觉得。哎，都别动，我的人都别动啊！啊，人都别动。兄弟，好身手。谁是你兄弟？我告诉你，你之前一直为虎作伥，现在到了给你算总账的时候了。一会儿我们要从这过去，后面的事情你要是没给我处理好，他们继续追赶我们的话，我会找你算账，你知道我办得到。太了解了，兄弟，走吧，交给我了，放心啊。走了走了，快来来来，都把枪放下，快快快快快快快，走走走走走走走。记住我的话啊，得了，如果你还是一个中国人的话，要知道点廉耻。走。你居然也在，这咋办？哎，慢走啊。哎，慢走慢走啊。威武之师啊。我说大哥，这个这别吵。有一个算一个啊，谁把今天这事儿给露出去了，别怪我姚华康手黑，听见没有？听见了。赶紧把这俩死鬼给我埋了，别让日本人看见啊。好，你们那边那边，哎，来来来来来，快快快快快快点。俺が大変なミスをしたのを認める。向こうの部隊は我々を待ってる人ではなかった。多分小犯は自分の部隊を率いて他の方向で行った。もう他防衛地区に防犯意識を強化しろと伝えた。ここに後続部隊は全員その場で死地を待つ。全ての見張りところは合言葉はさらに増やせ。今すぐここを落とせ。そこに一体誰がいるのか、この俺の目で直接確かめたい。はい。
最后一个哨卡了，告诉大家做好战斗准备。好，做好战斗准备。 I think they're over there. Right there. Yeah, I can see that. We also want to participate. Please forgive me. We can't agree to your request because we paid a huge price to take you out of the war zone safely. So protecting yourself is the biggest help to us and the most appreciated way to join our fight. And please also tell my words to your three comrades, hoping they can understand this. Okay, I got it. I'll tell the guys. Hey, what's going on? I told them we wanted to participate, but they don't agree. But why? Why? We want to fight too. Why? Why? We want to fight. I want to fight, okay? I told them that, but they don't want us to participate. They said it's their battlefield. We can't participate. Why? Come on. Why? Tell them. I tried. We can go.等我去告诉大家，为了胡思明，为了咱们的明天，准备冲锋。尊敬できる相手と出会えて忠実感に満ち溢れると失望感が湧いてくる。あっちしょうがんだ。伝えろ、全員急げ。はい。ズーム。比べりゃこっちは怖いんだな。なんかしさ好きなんや。言ったじゃ、あの泰山画家は旧世の専門家だよ。俺たちのお守りだ。他の戦場で中国の銃口で走り回ってるみんなと比べりゃ俺は幸せなんだよ。このアイアンは僕のふるさとを思い出してくれるや。
陣への攻撃力を増やせ。援軍を出して、もう少しでいい知らせが戻ってくると信じてるな。はい。没有了，救援的人还能来吗？相信我，他们一定会来的。我们现在一直要在这固守到天黑。好，守。大虎，继续守。我过来给谁送信来？快来送！认真。小哥，我给你带来枪了，所有人都给我听好了，赶紧原地给我找地方掩蔽，听到了吗？小哥，你看看，我给你送子弹和枪来了。谁要你的子弹？我带了部分的政工队员过来支援你，我知道你肯定饿，还带了干粮和水呢。少废话，你是想死在这儿吗？秋草，赶紧负责，把他们转移过去。好。把他们给我带到一个安全的地方，快点！这鬼子才有多少人啊？大虎，你负责掩护他们，快！走，跟我走。走，走吧。小明，快找地方隐蔽！子明，醒醒！醒醒！子明！子明！子明！小哥，小哥，子明，你现在听我说话，你还记不记得你是从什么地方上来的？我不知道，我不知道。你好好想一想，那个路很复杂，我们晕晕乎乎才走的。好，记住我说的话，这是我给你下的死命令。
把这个东西给我带给林东野，听到了吗？带给他。带给他干什么呀？这关系整个镇海的命运，这是我的命令。撤下去，快点撤下去，走，快走，走。小鬼子，走走走。团座，我认真仔细的看了他送来的地图，也对照了我的布防情况，这确实是一个很大的漏洞啊！如果不及时补上，后果不堪设想。团座，请您务必向上级反映，请您务必向上级反映。团座，齐发，我看见那里有光透进来，我相信这里一定有一个出口能出得去。无论如何，我们要想办法冲出去，找到这个出口。好，明白吗？之后我出去先把日本人大队引开，然后你们回来继续留守，听到了吗？你一个人不行。不行，怎么不行？我跟你一块儿去。你们在这儿留守，就是他们的希望。他们几个？少废话，这是命令。行行行，服从命令。哎，老肖，你怎么了？没事，老毛病。这边！注意！打！快撤！
喝点水吧，营长。刘山，哎，到！你刚才说谁找我来着？政工队的人。他不是不能走路了吗？是另一个。带过来啊！是。把人给我带过来。营长，营座，就这个人，放开他。你是谁啊？我是不是见过你啊？我是谁根本就不重要。现在山下小路来了一队日本兵，加上萧寒，能打的就只有三个人。现在他活不活着我都不知道。通知我的警卫连，全体集合。
你们还是中国人，就跟我一起冲下去，绝不能让敌人从这里突破。是是，冲啊！ 老三还说，他都听到了，百姓都希望咱们什么时候去给他们出口气。老三你自己说，没什么说了，把咱老百姓都给害惨了。老肖，日本人再这么嚣张下去，我觉得真应该给他们点颜色看看。嗯，那好，那就让咱们送他们回老家。行，那你就做一个作战方案，然后咱们大家伙开会讨论。嗯，好。 おめえたちはよ、俺を見て黙るのか？あ？楽しそうに話してんじゃん。ふん、この野郎。ここの生活楽しげだがね。あ？もういい。オーダー中佐の命令。 今夜は留守一回全員出動だ。総合電付近で牛を探す。見つけたら連れて帰ってくる。それいいね。遠足みたいな。そうだね。こう行こうよ。今すぐ行くんだ。確かに頭にないね。佐藤、お前の中隊は今夜は留守番だ。他は行くぞ。 哈哈哈哈哈！多死点喽！小兔崽子，别跑！<笑> 老三，你枪。
めしろ。我的。没事吧？可以呀。没事就好。是的。小可，谁让你们擅自离队的？把枪赶紧给我。我的。给我。一会儿，你们赶紧到小溪边去，那边的树林比较茂密，日本人追不上你们。那你怎么办？不用管我，咱们分头行动。等我，带他们赶紧走。好。絶対許さねえ。奴らに代償を払ってもらう。こいつを連れて行け。こっち来い。なぜ見失った。彼を馬で銀ぐった。彼を耳を見て猿に似ていない。行こうよ。大当家的，这日军不能打阵地战，要打伏击战，趁其不备突然袭击，消灭他们。而且不能在村庄集镇开战，要防备我们走后日军对老百姓的报复。以我们现有的武器，不可能一下子把日军消灭，但是不要让他们成为困兽。因为日军单兵作战能力很强，当他们成为困兽的时候，就会给我们造成伤亡，所以要给他们留出一条去路，然后在追击中消灭他们。我说秀才，这也不是去安东镇的路啊，这日本人会来吗？这是去日军中队的方向，日军小队所有的路已经被我们控制了，老肖这一次就没打算让他们回去。大家注意隐蔽啊。隊長、帰る時には精神的に大きくなって帰ってもいいですか？噂で中国の女を見たら天の邪気になったように無限の力が湧いてくるってみんなが言ってる。隊長が待ち伏せにあった。すぐ出発だ。左に向け出発。行くぞ。早く行け行け。すぐ上。
迅速打扫战场，马上离开，把所有日本兵的尸体都排好，等他们自己来收。是，杜总，慢一点。这事儿咱也管。快点。这你就不懂了吧？这叫兵法，攻心为上。日本人还能有心啊？对呀、啊。天の邪気になったように無限の力が湧いてくるってみんなが言ってる。小隊長が待ち伏せにあった。すぐ出発だ。左に向け出発。行くぞ。早く行け。行け。すげえ。上。か。迅速打扫战场，马上离开，把所有日本兵的尸体都排好，等他们自己来收。是，杜总，慢一点。这事儿咱也管。快点。这你就不懂了吧？这叫兵法，攻心为上。日本人还能有心啊？对呀、啊。不对呀、啊，忠义救国军这帮家伙，怎么把日本兵给带偏了？是啊，应该把他们带到我们这边来。我去吧。不行，老肖，我带着一个小队，把人给你引过来。可以，你这是重男轻女。我这不是重男轻女，女指挥官在我们这儿是宝贝，所以我要把你保护好。老胡，你保护好政委。放心吧，我一定完成任务。放心吧，我们死活都在一块儿。死什么？我也可以带人去。你反思好了吗？必须活着回来。秀才，保护好自己。队长，这反思永远都会进行下去，你就给我派个任务吧。行吧，一会儿你带几个队员到另外一个方向去，把日本人尽量的往我们这儿引，引得越近，你的反思就越透彻，明白吗？明白，保证完成任务。去吧，你们几个跟我来。是。你是第一副支队长，这样把敌人引到包围圈之后啊，你打第一枪怎么样？这还差不多，像支队长的样子。没错，这买卖合算。可以。
听我的啊，打完了咱们就撤，不能恋战。好。撤！走走走走走，我掩护。走。司令。走。看看。看来胡子明这小子反思的还是不错的。我去接应他。第一枪就看你的了。没问题。去啊，保护好他。我跟着你吧。不行，你去。不。这是命令，去。一起打，好，三二一，打打！撤！走走走走走！
算把你们给盼来了，我等这一天真的是等太久了。走，走，快点，走，走，快点。老肖，哎，小梁，你跟老徐带一队人到那边去，把剩下的三军都给歼灭了。是是。大虎，走，马上带领人，咱们去找小林无意。好，跟上，走，走，走，好。ごめんなさい、閣下。城の侵蹙に落とされた坂田少佐、人国。陣を求めて陣を得る。坂田君やっと家に帰れる。解釈を連君頼む。はい。平田君、君にも同じ道を選んでほしい。完璧な軍人生涯に完璧な具体を。おーい、平田君、早く起来。你这是在这卖肉呢？我是军人，我需要尊严。从你杀死无辜群众，发动鼠疫战争那天起，你就不再属于军人，你连人都不配。想死，没那么容易，你必须要接受人民的审判。没有人能审判我，我是崖中的保护神。少在这装神弄鬼，我看你更需要去看看病。我需要尊严。拿起镜子好好照照你自己现在疯疯癫癫的样子。我是打不败的，打不败的。我没时间跟你废话，把他带走，带走，带走。没人可以审判我，没人可以审判我。起来，放开我，我是打不败的，放开我，没人可以审判我。郑书记，其实我时常会想到，现在抗日胜利了，今后来到这里的人们会不会记得这些为了自由和明天而牺牲自己生命的人？也许知道，也许不知道，但是那些牺牲的人们看到后来的人可以尽情的欢笑，可以自由地表达自己的思想，我觉得就是对他们最好的怀念。是啊，我们的战友虽然牺牲了，但是他们的精神一定能穿破这弥漫的大雾，像太阳一样照常升起。